我的大，不大早上俩干啥呀？几点了才呀？你看我俩谁大？谁大？谁大？不是我那面包还等着吃呢，你俩都给我霍霍了。哎呀那你妈，吃边这真是一箭穿心的。呗，管我哭，你哭不？你炫啊！你可劲儿炫，都给我炫的。你要炫不了，我炫你。不是你那个嘴要不会用的话，你就捐喽。哎呀，你小姐俩处的还挺好啊。那我睡一会儿啊，你俩好好相处，小点声啊。醒醒，快起来！啥阿姨？哎呀妈，这啥色儿？你俩昨天谁吃火龙果了？你水了？那他妈我也不会修你啊！没接到通知啊？我多大屁股能通知我？这也没水了呀！就这么多，一人一杯。哎呀妈，这杯挺讽刺人呢，我就拿这小矮人呗。对。哎，这不对劲儿啊！哎，别哎！不是，你俩虎吧？那鼻子要不会闻，你就捐他。你说这俩大爹怪老沉的，我咋整？没喝多，没喝多，没喝，你没喝多嘞？我问你密码多少？71。我是该哭啊，是该笑呢？你真气死我了！你，走吧，帮你回屋来。哎呀妈，这还有个爹！哎，你咋整啊？我帮你回屋啊。妈，我充其量的算个色吧。流氓！哎，你不喷我呀？我打死你！无所畏惧的冒险，多想在你的身边。